觉得已经非常棒了，然后一直在跟其他助力团的老师在那边商量，哦，他进的拍子是反的正的，应该怎么样去做，但是总觉得他做的特别舒服，做的每一个，因为他有做的很多改编嘛，然后确实很高级很难，我觉得这样的一个驾驭能力，我觉得很有希望能够去向下一位导师讨教。我需要沉淀一下心情，需要沉淀一下心情，接下来这首歌接下来这首歌会不一样。2016版全新的《女儿情》正在向舞台慢慢的行进过程当中，欢迎导师林俊杰。
相随。我真发抖了。这是神一般的改编，把它变成这种有点 New Age 的这种氛围，然后最后借用别的曲式，再把整个副歌推到那个部分的时候，我觉得真的是意想不到的效果出现了。凤瑶，对，凤瑶，今天表现得非常好。那因为这首歌是 JJ 的歌，所以我们既定有一个他有一个高度在那边，就是 JJ 的演唱。但是刚刚看了你重新去演绎，其实我觉得你的节奏感还蛮不错的。你在唱歌的时候还会顾到那个所有观众的情绪，我觉得是很好，因为这个舞台是你的，然后你完全把握住了，所以今天表现得很好，非常好。谢谢啊。然后 J 兄，我们都被这段表演有一点吓住了。对，当你手张开的时候，那个高音，哇，听得都起鸡皮疙瘩了，非常酷，非常好。谢谢，谢谢梅姐，谢谢 Hebe 老师。啊，好棒，好棒，都好棒。真的，一时词穷，词穷。就是这么长时间等待，让我们觉得非常的值得啊。而且实话说，这菊花台和女儿情放在一起真的很特别。如果纯从历史或者小说的角度来看，一个讲的是王朝内的不可逾越但是又逾越了的爱情故事，一个讲的是僧侣旅行当中不能逾越但又差一点点毁了各自清誉的爱情故事。所以歌词里有一句，管什么王权富贵，管什么妾律清规，它确实是两个很有趣的关于爱情和历史的故事的集合。哇，少好棒棒。少董真的很猛。既然是同门讨论，有一个结论，各位助力团的老师请开始合议。这个很难选，时间到，各位助力团的最后一件事，要为凤瑶说两句。除了前几场有一位赵俊同学他的表现之外，我们最惊艳的一位选手，所以我非常希望他能留在这个舞台上。刚刚 JJ 真的，我没想到我可以听女儿情听哭，哦，我真的觉得，我真的没想到会女儿情可以把我听哭。而且我也想说一下菊花台的事情，其实我觉得JJ 很聪明的是，这两首歌我在听的时候，其实我听到了一种对话感，特别的打动我。我觉得这个太完美了，这个表演。子红老师，各位助力团的最后一件事。好的，我要说一下凤瑶，其实我们对你的那个期望非常高，而且都非常看好你，而且对你都非常非常的欣赏。真的，你真的很不错。我今天在台上看到JJ，我要跟JJ说一句话，我真的非常庆幸华语歌坛有林俊杰。谢谢你。今天综合现场观众还有助力团大家的意见，最后的合议，很抱歉凤瑶差一点点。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其实完全不是凤瑶不好，只怪对手太强啊。没有没有，其实我个人很欣赏你。今天晚上我觉得听了你第一首歌曲之后，我其实对凤瑶有更新的认识。我们是师兄弟，然后我也很希望可以在大舞台可以跟你一起继续同台，所以我就把我的唯一的通行证让给你吧。哦，真的？哦，可以吗？那希望可以在大舞台上还是可以，我一起玩音乐，谢谢，好不好？谢谢。那也要恭喜凤瑶。现在我们请工作人员把属于 JJ 的直通证送上舞台，谢谢师兄。
恭喜凤瑶，谢谢大家。凤瑶加油。这个真的是对我非常大的一个荣耀吧，我一定会好好珍惜这个机会，然后继续好做好的音乐。下一位要向导师讨教的声音登场，当然讨教的对象仍然是林俊杰老师。传一传，传一传。其实唱歌没那么累，但是走上走下的还挺吃力的哈。我觉得精神上比较是一个压力。接下来会是你的同乡，同样来自新加坡的夏韵姐，让我们欢迎夏韵姐回到舞台。加油。好，谢谢。我们爱的没有错，只是美丽的独秀带着。悄悄地来过，他慢慢带走沉默。只是最后的承诺，还是没有带走了寂寞。我们爱的没有错，哦，只是美丽的独秀太折磨。他说无所谓，只要能在夜里翻来覆去的时候寄托，等不到天黑，烟火不会太完美，回忆烧成灰，还是等不到结尾。他曾说的无所谓，我怕一天一天被摧毁。谢谢夏韵姐，谢谢。刚唱歌的时候漂亮极了。现在我要请林俊杰先生和夏韵姐交换舞台。又来了 ，Make a heart， 再来一次。
好奇妙的感觉哦，好像哎，怎么历史重演的感觉？我刚刚不是走过这条路吗？我觉得刚刚的那个表演，我觉得我真的很享受，因为在听夏韵姐唱这首歌的时候，完全没有再去听所谓的 pitch， 所谓的技巧，我听的更多的是听到夏韵姐的一个人生的经历，很淡然，但是很深刻，然后缓缓地流进我心里，非常的喜欢。谢谢你，夏韵姐，很棒，谢谢，很喜欢，谢谢你，谢谢，谢谢希君，谢谢。接下来我们要听到的是 JJ 演唱的《爱》。让我们欢迎导师林俊杰。哇哦！还记得吗？记忆里的炎夏，散落在风中的一阵发，喧哗的都已沙哑。没结果的花，未完成的牵挂，我们学会许多出发，来掩饰不碰的伤疤。
还记得吗？记忆的影像，我犹豫没选择的方向，最后又有谁到达？我终于解脱了。哇，辛苦辛苦，谢谢，太棒了，恭喜林俊杰先生完成了今晚连续两首歌被讨教的过程，谢谢